东京到了雨季，三天两头的下雨，但这也阻挡不了出行的脚步。今天带大家去一座动物园，而且是免费的。这座动物园叫江户川区自然动物园，也是东京最大的免费动物园。因为下雨，天气凉爽，猴子们也很开心。这是产于南美的松鼠猴。这只鹰漂亮吧？它是南美凤头卡拉鹰。这是产自中国的小熊猫，原来它已经藏在了树上。巨大的鸟笼里有南美的红鹮，产自中国的黑脸琵鹭，还有很多叫不出名字的鸟类。南美大食蚁兽，这一个大笼子里全都是上蹿下跳的松鼠，还有苏卡达龟。这么大的腹射龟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这块场地可不小，养的是什么呢？原来是澳洲赤袋鼠。这里的猫科动物刚生完宝宝，因为下雨躲到了洞穴里。这个园子里养的是每天消磨时间的猴子。漂亮的金鱼和一些日本本地产的野生鱼。这是产于南美的棉冠蛹，属于世界濒危动物。没想到免费的动物园里还有海豹。海豹的邻居是一群棕蜘蛛猴，很多人会把它们当成长臂猿。这里还有憨态可掬的企鹅，是小孩子们最喜欢的动物。说来也奇怪，这里的鹦鹉都显得很安静。江户川区自然动物园并不大，但对于孩子们来说已经是开心乐园了。坐东京地铁东西线，在西格西下车，步行900米就到了。动物园不仅免费，而且边上还有一个免费的大庭园。